马上带来关心是大陆现在举行的环台军演呢，而根据日本的读卖新闻报道说，日本在石垣岛和与那国岛的自卫队也同时进入到了戒备的状态，包含航空自卫队的地对空导弹也是指向天空随时待命的。日本防相今天强调会确保日本周边的警戒监视是万无一失的。而其实这场演习进入到了第二天，解放军东部战区也不断发布了新的影片。那么这一次的演习呢，在中共的部分呢，他们定名为是联合利剑的演习。那直接啊就说啊，点名是要针对赖清德在所谓520就职的演说当中的谈话，认为说呢，这是影响到两岸后续的交流，而且认为赖清德这恐怕呢是坚持台独的立场。那么是随后呢，共军在整个演习当中呢，也发布了模拟动画，包含军舰跟军机，锁定的就是两个字，围和锁。大陆解放军环台军演的第二天，号称杀台独的神器火箭军粉墨登场。大家可以看到，在我身后，火箭炮车已经进入到发射阵内，他们即将对目标区域进行第一波次模拟火力打击。气势磅礴的配乐之下，解放军191型厢式远程火箭炮、车载型东风飞弹就战斗位置。接到命令后，各发射梯队迅即从隐蔽待机地域奔赴预定阵地，各发射单元相继展开模拟火力打击。台湾海峡的飞弹全都变成 3D 动画演示，但重点在最后这一段的模拟打击。台湾的台北、高雄、花莲都被从天而降的飞弹轰成火海，清楚标示目标，摆明就在恐吓台湾。今天中国人民解放军东部战区持续为台岛周边举行联合利剑 2024A 演习，不过同时解放军的战斗机倒是挂上实弹上阵，多批多架歼击机装挂实弹快速飞抵目标空域，数架轰炸机在歼击机编队的掩护下前出岛链，在台东外海建立多个打击阵位。大陆央视记者还跟着解放军的作战舰出海，跟我国海军郑和舰近距离对峙，只差1.1公里。现在我正跟海军南通舰在台湾海峡执行战备警巡和实兵演练任务，在我的右后方，大约目视距离0.6海里处，是中国台湾的郑和舰。亲门踏户的还有大陆的海警船，24号上午进入乌丘东引的限制水域，被我国的海巡全程监控。从国防部的最新画面还可以看到，解放军轰6跟歼16军机在台湾海峡附近绕行，恐吓意味十足。这次环台军演的范围逼近24海里，挑战我国的防空识别区，更意图在东面断绝外援，孤立台湾。就是所谓的援助台湾当局的，或者援助台独势力的这个支援的线，我们有能力对他的本岛以及他的外岛都进行封锁、围困、打击。我国的国军不敢大意，空军战斗机频繁升空戒备，在地面上，熊二、熊三反舰飞弹车还被拍到，部署在台中海线跟屏东的垦丁，加上地对空飞弹紧盯着天空，解放军真能有优势吗？事实上，这次解放军出动的苏凯30、歼16、东风飞弹跟火箭炮，其实都能够被我国的爱国者跟天宫飞弹轻易拦截。他在面对现代的防空飞弹的时候，可能就是比较吃亏了，因为我国的爱国者飞弹，或者是国造天宫三型、二型的飞弹，都具有5马赫以上的拦截速度，所以他一旦靠近台湾，可能就是进入所谓的不可逃逸距离。那再加上它的这个精准度外界还是高度质疑，所以可能会在就是变成借外求的情况之下错失目标。相较之下，这次解放军海上出动的052D 型飞弹驱逐舰较为现代化，搭载64单元的发射系统与4面相位阵列雷达，配合056型护卫舰反潜的辅助之下，但同样都不是我国的熊三或熊二反舰飞弹的对手。它如果靠近台湾，还是会被我们的暗制的
国造雄风二型、雄风三型的长程反舰飞弹给拦截，具有鲜明的区域攻击和反介入的军事特性。号称大规模，但是两天的军演下来，解放军公布的画面，别说是一枚实弹了，连一颗子弹都没有发射。The exercise has yet to involve live firing, so it might not have been the scale that would have been seen back in 2022. 其实不少专家都认为，解放军从军演转变成直接入侵，难度太高，不切实际。但是每一次军演，每一次绕台，都越来越靠近领海。Certainly since the Pelosi visit and China's response to that, we're seeing the erasure of the median line. Increasingly, we're seeing that Chinese forces are getting with closer and closer to Taiwanese territorial waters. So within, I think, 24 nautical miles, they're getting closer and closer to that boundary. 过去彼此默认的灰色地带逐渐模糊，专家警告，解放军正一点一滴限缩我国国军的预警范围。TVBS综合报道。这场军演当然连国际的媒体也相当的关注，我们看到英国 BBC 就报道，这是大陆解放军首度模拟对台湾的全面性攻击，而且这样的灰色地带台湾军方恐怕是更难应对。而现在包含美国、欧盟等国家，他们也喊话北京要保持克制，避免局势升级。万弹齐发，大陆解放军东部战区释出 3D 动画，模拟共军从陆、海、空三路轰炸台湾。东部战区甚至首次用动画标记飞弹命中台北、高雄以及宜华一带。你们不要为台独卖命，以武拒统只有死路一条。战斗警报！大陆解放军从23号展开为期两天、名为“联合利剑 2024A” 围台军演，共军声称第二天也练重点放在岛链内外一体联动，检验联合夺权和打击的能力。Breaking news: China surrounding Taiwan with dozens of fighter jets and warships, a massive show of force. They say is punishment for Taiwan swearing in a new president.以惩戒台独之名对台文攻武吓，国际媒体也紧盯大陆这次的军演。英国卫报指出，北京可能增加灰色地带军事行动，例如在台湾外岛增加海巡等，让台湾军队和其他盟国更加难以应对。BBC 报道则指出，有别于佩洛西两年前访台后那一次的环台军演，这次大陆解放军首度模拟全面性攻击。半岛电视台则聚焦在台海紧张局势可能会影响产业供应链，冲击全球经济。Unlike similar exercises conducted in the past, China's military has classified this latest round of drills in a way that leaves room for potential follow-ups. 路透社记者亲自走访金门，看看最前线的台湾人如何看待这次军演。没有什么特别的感觉，说实在的，对吧？因为他们蛮常军演的，动不动就军演一下，军演一下，对吧？如果真的要动手的话，早就动手了。外岛居民或许对共军演练习以为常，但假如真的有那么一天大陆武力反台的话， CNN 报道也提出警告，台湾周围的15条海底网络电缆恐怕会遭到攻击，让台湾网络全部中断。Because any of the warships that are sailing around theoretically could cut the internet cables. Cut the cables, you cut off the internet, plunging 24 million people into digital darkness.Leaving this island democracy dangerously exposed. 为了在紧急状态下依旧能够维持网络运作，马斯克旗下的低轨卫星系统星链可能就得派上用场。不过，台湾人对马斯克的立场有疑虑。Here in Taiwan, people have plenty of reasons to doubt the reliability of Starlink. Elon Musk controls it.And he has deep business ties with China. 尤其是马斯克曾说出这句争议言论。The policy has been to reunite Taiwan with China. 虽然星链卫星在乌克兰和加萨战场上发挥极大作用，但有鉴于马斯克的亲中立场，台湾决定靠自己自行研发台版星链卫星。The communication satellite is very important for our communication resilience during urgent.Period. If the internet or the communication lines were cut, Taiwan could go into the dark right now without this. And we take it very, very serious. Yeah. 事实上，马祖的两条海底通讯电缆在去年二月疑似遭到大陆船只破坏，导致马祖对外隔绝。
Taiwan is cooperating with NASA in the U.S., accelerating its space program in the face of rising threats. CNN 也同步关注正在进行中的包围立法院行动。CNN 指出，赖清德总统上任不到一周就面临内忧外患，外有共军演习，内有立院朝野对立。This is exactly the kind of thing that they are aiming to achieve here. They want to do what they can to inject chaos, to inject doubt, to try to destabilize this new government. CNN 驻台资深国际特派 Will Ripley 更形容台湾内外现在的局势根本是想写也写不出来的剧本。他也分析认为，北京在这个时候举行军演，可能意外让更多年轻人愿意走上街头参与立法院抗争。 TVBS 新闻综合报道。美制的弹簧刀无人机因为轻便容易携带，在战场上机动性比较高，更因为支援乌俄战争声名大噪，就传出说我国已经向美国提出了采购的请求，而且这数量远多于我们自制的无人机。选定位置，架好发射筒，单兵习力操作巡飞弹，从平板确认目标后发起一波神风特攻。这是中科院自研自制的攻击型无人机，也因为乌俄战争被视为台版弹簧刀。对于步兵来说，他最大的困扰就是第一个火力资源不足，第二个他可能这个他的那个远观哈，这个距离呢会有限制到，特别是特战部队，但他就是深入前线、深入敌境作战的时候，所以他可能需要有一种这种小型的能够直接发现目标之后呢，能够快速及时打击目标的武器，像弹簧刀这类的武器就应运而生。不止国防部监督的科研单位加大开发力道，民间企业近年也积极投入生产这类游荡弹药。不过，美国外交政策杂志披露，台湾已经向美方提出两项军购请求，清单之内包括曾被美国国防部获准提供乌军的弹簧刀300无人机，而较大型款式同为 AeroVironment 公司生产弹簧刀600，或是另一家厂商的 LTS 600，都在选项内。特别是后者可在目标上空盘旋待命4小时，战场运用弹性看似更大。弹簧刀600大一点的，它是可以摧毁这个装甲车。那这类的武器，像这个美国的这个弹簧刀300跟弹簧刀600，它是可以设定自主飞行，那它可以自行标定目标，是由人来决定发动攻击，但它可以设定一个巡航的路线，然后它甚至可以把目标的坐标回传，然后它也可以这个设定就是这个跟其他的这个精准火力呢互相结合。体积小，噪音低，单机价格比起常规精准弹药也绝对低廉。弹簧刀无人机起初堪称美国向外推动不对称作战的绝佳范例，然而意外的战线拉长，力有未逮之处也因此被凸显。乌克兰近期甚至对此颇有微词，因为弹簧刀毕竟还是需要导控讯号，所有需要导控讯号的无人机，它今天在碰到强烈的电子作战设备，特别是小型无人机，它其实是很容易被干扰的。那这个是无人机没有办法，目前小型无人机没有办法突破的一个障碍。那对于乌克兰来讲，我同样都是小型无人机会被干扰，那我还不如直接用，比如说我直接用 RPG 的弹药绑上 FPV 无人机，做一个简易的 DIY， 那成本其实比弹簧刀低很多，可是它可以达到弹簧刀，比如说60%、70%的效果。不过这点瑕疵并不代表国造巡飞弹能够提前获得青睐，受限于中科院的产能，所以它可能生产的期程要满足军种的需求，可能要花个5年、6年这样子，所以当然要应急战备的话，可能要从美国来采购，取得速度会比较快。而且中科院经常他们是以他们结案的方便性来做优先的考量，在这情况下，军种他本身提出来的需求有没有优先被满足。尽管由中科院研制单兵西行和车载发射的两款巡飞弹在去年台北航太展上成功吸引各界目光，军方正式建案采购却还在未定之天。专精无人机领域的学者们直指问题不在于造机技术，它的发射机制其实是从气压打出去，气压打出去之后，那个它的翼展就会直接打开。好，那在这个状况下，其实这些构型、这些机构、机械机构其实是非常容易的。台湾很多家厂商能不能做到，其实都他都做到了。美国它有完整的体系，所以它的 AI、它的这个接站程序，还有它的直管系统，美国是卖一整个 system， 它不是卖单一的装备。可是台湾在中科院还有民间厂商经常研发的是单一的装备，那你在单一装备上面，你
作战的重效就不容易呈现出来。五二零已过，但是国防政策上蔡圭赖随路线不变，这包括了无人机国家队和3000架军用无人机的部署规划，仍是现在进行式。先外购，再从中学习改良自制，不乏潜力，也不失为利机。问题在于是否清楚认知了作战需求。我觉得其实有一个更根本性的问题是在于说，我们到底买无人机要做什么？那所以以现在来讲，不管是巡飞弹也好，或是目前研制的无人机也好，似乎还没有一个很明确的战术战法出来。那在这个状况下，其实很难评论说这个弹簧刀到底是买的有没有意义。防卫手段多多益善，军备的外购和自制绝不是是非题，能让第一线人员用得顺手，无后顾之忧，才是最佳解。TVBS 新闻林亚南、叶瑞甫报道。讲到了俄乌，俄罗斯再度的使用了双击战术，也就是先攻击目标，再袭击前往救难的人员。因此，泽伦斯基现在改变诉求了，他要求西方的盟国同意他们使用长程武器来攻打俄罗斯本土。美制的 M126 Striker 装甲运车出动。乌军第82空中突击旅在哈尔科夫与俄罗斯交界小镇沃尔昌斯克杀敌，尖射式火箭炮把对方炸成一团火球，这一战告捷，但恐怕只是昙花一现。Really, Russian forces getting a lot closer now, potentially trying to get their artillery in range, and this one, it seems, of the goals of Putin's new offensive. 另一头，在巴赫姆特外围的查西夫雅尔。是更血腥的壕沟枪战。树林中，两军距离仅数百公尺，乌军第24独立机械旅士兵闯入俄军藏身的壕沟。Тихо, він каже, не стріляйте. Що, надумав вивазити чи ні? Руки поді. Ще вище. 一个个歼灭敌人，突击步枪连发。Блідаєш на 12. Крите！同步投掷手榴弹，逼出俄军。艰困一战后，终于击退俄军，还掳回战俘。乌克兰目前最吃紧的战线，包含东北部的哈尔科夫小镇沃尔昌斯克，以及原先的巴赫姆特。根据华府智库战争研究所的分析，5月22日在沃尔昌斯克，乌军从北面推进，俄军则是在中部有所斩获。而在巴赫姆特外围的贝列斯托夫、查西夫雅尔、阿夫迪夫卡和顿内茨克市，则是俄军有所推进。这是不是真如之前推想，俄军在哈尔科夫只是佯攻的欺敌战术，真正目的是想要让乌军调走巴赫姆特战线兵力，进而突破？澳洲的退役陆军将领有不同看法。For 6 months, Ukrainians have been fighting on the front line with brigades that are manned with probably 50% of their normal personnel.Huge shortfalls in air defense and artillery missiles, and still the Russians are struggling to advance meter by meter, taking massive casualties. This is not an army that has reformed significantly enough to make some kind of breakthrough against you. 只是不管是不是佯攻，俄罗斯这波攻势都让哈尔科夫难以招架。Це будівля харківського видавництва. Сюди сьогодні було пряме влучання. Зайнялась масштабна пожежа, і зараз на місці працюють рятувальники. 放眼望去是一片火红。俄罗斯至少发射9枚火箭炮，再打哈尔科夫，击中了一座印刷品工厂。这一炸造成7人死亡，而且俄罗斯专打民用设施，还使用双击战术。In Kharkiv and other cities, that Russia will use a double tap. That's essentially attacking a place with a missile and then following that missile up 10 minutes later with another missile to essentially hit the first responders who rushed to rescue people. 就是要造成乌克兰死伤，而这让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再度要求西方想办法补足乌克兰的防空系统。This is a shortage of air defense systems that are actually available in the world. This is the lack of long-range capabilities for our warriors.
其中一个办法就是要让乌克兰获得的长城飞弹解禁。And he's now urging some Western allies to allow Ukraine to use weapons supplied by them to conduct strikes inside Russia. Mr. Zelensky said those strikes would be fair game because Ukraine is defending itself. 现在欧美给的紧箍咒是长城飞弹不准打俄罗斯本土，因此乌克兰退而求其次。像在俄罗斯占领的克里米亚有多次遇袭，怀疑就是用英国给的暴风之影飞弹打的。Russia has launched an attack into Ukraine, and Ukraine absolutely has the right to strike back at Russia. 英国似乎早已默默开了绿灯。现在泽伦斯基的喊话显然是针对美国总统拜登，希望美国放行。And I think what Putin is worried about is that those weapons, which have a range of nearly 500 kilometers, could be used to strike refineries. That could double.The economic impact, and that may be what's really scaring Putin. 而根据路透社独家报道，传出普京现阶段已经准备好暂停前线战事，也就是打算冻结冲突，强逼乌克兰割地谈判。消息人士还透露，普京放话，如果西方不愿意谈，就继续打下去，他奉陪到底。TVBS 新闻综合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